大家好，我是村さん。我现在在中山的那霸，今天要带大家去吃中山有名的在地美食骨汁。出发喽！哦，这间店的海鲜冻我很推荐哦。我到了，餐厅名字是タカラヤ，距离开店还有20分钟。菜单有各种中小面，但村さん今天要点的是ジャガ哦。开车来的话，店门口可以停三台车。在其他地方也有顶家奖哦。看一下菜单，将骨汁上菜咯。你们看，分量超大的。这个是鸡肉松，你们看，这块肉骨超大的，肉也熬煮的很软烂，光看就觉得好吃。那我开动了，用筷子吃不是很方便。超好吃。再来喝一口汤吧。汤也很棒，汤都这么好喝，这间店的中小面一定超好吃。几乎有一样的一餐了，落在嘴巴里入口即化。全部炒光了，超美味。现在肚子很香，好，那我先回饭店咯。感谢大家今天也收看到这货，今天介绍的影片看了心动吗？那我们下回影片见。
じゃあまたねー。